在许多方面来说，记忆决定了我们是什么样的人。让我们不忘往事，学习并记住新本领，以及为未来做规划。像计算机常常扮演人的延伸这一角色，内存也起着同样的作用。不论是一部两个小时的电影，写着两个单词的文本，或是执行把两者都打开的指令，所有在计算机内存里的东西都采以基本单位比特的这一形式出现，我们也称之为二进制数字。每个二进制数被存放于存储元件中，在两种可能之间自如转换零和一。由数百万 G 的二进制数组成的程序和文件，在中央处理器中统一处理，也就是 CPU， 它担任计算机大脑一职。并且随着要处理的二进制数成倍增长，电脑设计师不断面临着有关数据大小、成本、费用和处理速度三方面的难题。和我们一样，电脑对于即时任务有着短期记忆，已有更为长久的固定储存器来保留长期记忆。当你运行某个程序时，操作系统位于短期记忆的区域内，以便践行指令。打比方说，当你在文字处理软件中按下一个键，中央处理器会访问其中一个位置来检索这些数据。它也可以进行修改，或是产生新的数据。这个过程所花费的时间被称为延时。由于程序指令必须处理迅速并且不断进行，短期记忆区的所有定位点以任意顺序被访问，因此又名随机访问存储器。最常见的随机储存器是动态随机存储器，或者说 DRAM。 在动态储存器中，每个储存单元由微小的晶体管和电容器组成，用以贮存电荷。零代表没有电，有电则是一。我们称之为动态记忆的原因是，它仅是在电荷耗散前短暂保留它们，需要定期充电来保留这些数据。但即使是100纳秒的低延迟，对于现代 CPU 来说都算是高延迟了。因此，内部快取记忆体应运而生，也就是静态随机存取存储器。它通常以六个连接晶状体所构成，不需要去更新。静态随机存取储存器是计算机系统中最快的存储器，但也是最贵的，也占用了比动态随机存取储存器多三倍的空间。但是 RAM 和高速缓冲存储器只有充电后才能保存数据。为了保留数据，设备一旦关机后，必须将之转移到长期储存设备中。这样的储存设备主要有三种类型，在磁存储器，也就是三者中最便宜的储存设备中，数据以磁性模式储存于磁模编码的旋转盘上。但正因圆盘必须转到数据所位于的地方，才能让它们被读取，所以磁储存器的延时比 DRAM 慢上十万倍。另一方面，像 DVD 和蓝牙这样的光储存设备，同样也使用旋转盘，只不过多了一层反射涂层，二进制数字被编译成空白点和黑点，加以涂料，方便被激光识别读取。尽管光储存媒体价钱便宜并可摘除，它们甚至比磁存储器有着更低的延时，同样也有着更小的容量。末了，固态硬盘是最新也是最快捷的长期存储器。比如闪存存储器，它没有可运转的部件，而是使用福山晶体管，在他人专门设计的内部构件中，以捕获和排除电荷存储二进制数字。那么，这数十亿的二进制数字可靠性到底如何？我们总认为计算机存储器具有稳定性和永久性，但实际上它降解得相当快。由装置和周身环境所产生的热会使硬盘去磁，降解光学媒体内的染料，并造成福至山脊里的电荷流失。固态硬盘也有额外的缺陷，在不断重复存盘到福山中的过程中，晶体管会腐蚀固态硬盘，使之毫无用处。当今大多存储媒体内的数据寿命预测也不超过10年，科学家们正在尝试开拓材料的物理性能，将它们下至量子水平，希望能因此制造出更快、更小以及更耐久的设备。眼下，不朽仍无法实现，不论对于人类还是电脑而言。订阅本频道，观看更多值得分享的课程，满足你的求知欲。